大赛复赛终于开始，失去连社武装的浩一，凭着心中对友情的坚持，唤醒了新的力量，并利用神圣武装以压倒性的实力反败为胜。众人在向烈焰庆祝的同时，也暗下决心要追上烈焰。请看第25集《亚飞的觉悟：狮王武装》。老师，这种感觉，难道是谁？快给我出来！啊！想不到那个在足球场上叱咤风云的亚飞，居然成了低三下四的仆人，真是意想不到啊！你们是谁？我是谁不重要，只要亚飞还记得我就是了。我永远的对手也是我的挚友亚飞。巴迪，你怎么会在这里出现呢？还成为了麒麟王大赛的参赛者。我的腿虽然废了，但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没用。那件事我很抱歉。我才不用你贾斯菲！干嘛动手打人？看你现在这副丧家犬的样子，真是没出息。对，因为是我的错，才会让你……你还记得以前的事？那你还记得我们一起的承诺吗？我现在是少主的仆人，已经不再是以前的亚飞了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亚飞，你果然什么都没告诉他们。亚飞是我们的朋友，你是谁？他连过去的事都不告诉你，算是什么朋友啊？他不说的话，那就让你们看看这条伤痕吧。你还记得这条伤痕吗？那已经是3年前的事了，可我永远不会记得。球进了！这对天才搭档已经在这场比赛连进3球了，相信不久的将来，这对天才搭档将会带领我国足球夺取世界杯。巴迪，我一定会成为最受欢迎的射手的。我也会成为世界足球先生的。我们一起朝着梦想前进吧！反正我们都要输了，你这么嚣张，即使犯规，我们也要毁了你的双脚！呀！亚飞，我不会让你有事的！哎！本来对方球员针对我的一击，巴迪却帮我挡了。医生，他的脚怎么样了？唉，没救了。就算脚骨勉强重接，以后想再踢足球也是不可能的事了。你以往的锋芒呢？你的梦想到底去了哪里？那次意外，真的对不起。你这个废物，原来已经提不起劲了吗？你之前毁了我的梦想，今天打算退赛让我实现做麒麟王的梦想吗？我用1条腿的代价才保住了你的梦想，可你现在这个样子，连我1条腿都比不上。我已经没法再战斗下去了，这就是我最后的决定。亚飞，别告诉我你真的想放弃！不要说了。亚飞，你是个拥有无限潜力的人，所以你不应该被过去的事所束缚。对不起，不要再过问这件事了。这个家伙依然是这么笨。这样，我们面前就少了一个对手了。哼，卑鄙小人！可恶，这亚飞真是太懦弱了。浩一，你想办法帮忙金角，我去找亚飞。烈焰，等一
你到底要我怎么帮金角啊？加油啊！嘿，加油！好！观众们好，你们有想念我吗？观众们的热情真是不减呐！事不宜迟，就让我来介绍这次比赛的内容吧。这次的比赛项目是极速飞轮，对战台中间的发射装置会射出标靶，在1分钟之内射击发射装置射出的标靶，每击中1个标靶就会得到10分。比赛进行到最后，场上会出现障碍物，提高射击标靶的难度。比赛将进行2个回合的比试，回合和回合之间会休息15分钟，2个回合之后得分最多的就是胜利者。大家明白了吗？厉害了！事不宜迟，现在就请出我们2组参赛者吧，他们分别是雷萨和巴迪，金角和亚飞。又想逃？哇，终于到了！在观众们的欢呼声之中，金角和亚飞组合慢慢步入赛场。不可能！这家伙谁呀？样子好雷人。浩一这小子化起妆来还挺像亚飞的。浩一，他竟然假扮我出赛了！亚飞，浩一他不希望你就这样退出比赛，因为你是他很珍惜的朋友。但是，这样浩一可是会受伤的。什么？受伤？5、4、3、2、1，比赛 ，Go Fire！ Go Fire！ 竟然按不动！怎么会这么紧？金角，难道你忘了上润滑油了吗？我的手都擦痛了。什么？亚飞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金属性的战轮通常都比其他战轮更加沉重，越是强大的金属性麒麟人，发射需要的爆发力越大。要用金角少主发射出具有强大威力的战轮，发射者在手指瞬间爆发的力量是一般人的5倍。什么？5倍的力量？亚飞手脚天生神力，所以只有他才能与我配合。啊！这么说，继续下去，浩一的手……如果继续下去，浩一的手将会残废。什么？浩一，停下来吧！再这样下去，你会受伤，甚至残废的。我们好不容易才来到这里，亚飞一定不会放弃的。我相信他一定会回来。在他回来之前，我无论如何也要坚持下去。哇，精彩的一击啊！什么？如果你们把这场比赛看得这么简单，那就错了。发射台只要加速开关启动，滚出的战轮就会越来越快。你们一定要抓紧时间，拿到更多的分数。加油！嘿，浩一，停下来，不要再继续了。作为你的朋友，浩一会坚守到你的回去为止。作为他自己的战斗，浩一永远不会放弃。浩一，烈焰，亚飞，如果浩一因此受伤甚至残废，你不需要愧疚，因为我们是朋友。也许今天浩一真的因此而受伤退出了比赛，但他不会伤心，因为他相信他的朋友亚飞会肩负起他的梦想，向着我们共同的梦想，更加努力、更加坚强的迈进。朋友完成不了的梦想，就由我们来完成吧。浩一会这么想，我也是这么想的。马上中场休息了，我要回到我的拍档身边了，我们等着你。
紧张刺激的上半场终于结束了。浩一，能坚持住吗？上半场终于结束了，如果亚飞下半场还不回来的话，亚飞难道还没想通吗？可恶！第2节比赛马上开始，请选手进场。走吧。浩一，你还可以继续吗？可以。那我们走吧。等一下，亚飞，你终于来了！我以为你不来了，我就熬不下去了。哎呀，你刚才的豪气去哪儿了？原来都是装出来的。浩一，涂上它，很快就会好的。接下来的战斗，交还给我吧。金角少主，我们之间不需要道歉。走吧。是。亚飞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原来你一直都知道。我所认识的亚飞，不可能是刚刚那种低水准的人。有胆子的话，你再说一次看看。因为我们是朋友。也许今天浩一真的因此而受伤退出了比赛，但他不会伤心，因为他相信他的朋友亚飞会肩负起他的梦想，向着我们的梦想更加努力、更加坚强的迈进。巴迪，我知道的，你要的并不是我退出比赛，你希望的是我继续战斗下去。回到赛场上去，继续你的战斗。我要赢得激战奇轮大赛，我要帮我最尊敬的朋友金角成为奇轮王，我要帮我最愧疚的朋友巴迪治好不能再踢球的腿，我要找回驰骋球场的亚飞，我要找回我们的梦想。巴迪，我知道你的目标也是跟我一样，因为我们是朋友。我不会再迷惘，因为我不能再让我的朋友失望，我不能再让自己失望，我不能再让自己的梦想失望。巴迪，我永远的朋友也是我永远的对手。来吧，我们决一胜负。从前的亚飞终于回来了，那就让我看看你的实力吧，我可是很强的。极速飞轮第2回合。Be fight! Go fire! 连射武装启动！连射武装完成！怒吼咆哮吧，合金士！雷萨，解析模式开启，解析完毕，锋利强度8级，目标物秒速1米。我等的就是这一刻，出击吧！喂，为什么巴迪要把战轮射向风口呢？难道是操作失误吗？亚飞小心！亚飞怎么样了？哈哈，这就是我的实力，就像当初我们打败对手一样。亚飞不要发愣啊！只要有物体反弹，我就可以继续使出闪电截击。足球不是横冲直撞就可以赢得胜利。当初要是我有所觉悟，就不会让巴迪的腿受伤。如果我能突破界限，将球踢入龙门，方法就只有一个。
亚飞冲破了内心的枷锁，以足球之道领悟了超越直线的战轮攻击之道，将我在千年沉睡中唤醒。现在，就让你接受这隐世已久的神圣武装狮王吧！神圣武装狮王威力巨大，小子小心承受不了！放马过来吧！神圣武装狮王，为我所用吧！神圣武装狮王启动！可恶，竟然是神圣武装！哇塞！赛场上已经出现了障碍物，看来比赛已经进入高潮。现在的比赛难度已经增加。哈哈，比赛时间马上就要结束。我倒要看看你怎么在这短短的时间内击败我！上吧，看看我们的全新力量 ，Fire！ 我的神圣狮王兼备了控制能力和连射技能。虎口的装置能轻易地调节角度，成为我们最强的攻击——零死角射击。好厉害！好厉害！这就是我们的必杀狮虎射击。胜负未定，看来这场比赛还有希望。我是不会让你得逞的！嘿！永生武装！在这关键的时刻，我们能做的就是帮亚飞和金角打气。亚飞，加油啊！在这个赛场上，我是绝对不会再输给同一个人的。电角王，必杀闪电接击！我不会再逃避，巴迪，来吧，一口气解决，这就是真正的我。显露獠牙吧，神圣武装狮王！亚飞，完成我们的梦想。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祝贺这场比赛的胜利者金角和亚飞！哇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亚飞终于赢了！他们这对组合真是太厉害了！下一集，奇轮王大赛临时举行了一场3对3的特别赛。西奥和神木出乎意料地选择了多利和4000组成队伍。然而，在对手特异能力的影响下，多利和4000几乎失去斗志。在浩一的鼓舞下，3人终于克服了自己的弱点，并凭着各自的信念获得了新的力量。请留意第26集《读心三兄弟的进攻》。